最近我身边的朋友们都在跟我抱怨，我怎么一直咳嗽，咳嗽快2周了，咳嗽没完了等问题呀。那不知道大家这2天有没有饱受咳嗽的困扰啊？那长期的咳嗽老不好，到底是什么原因？这里面又有哪些问题需要我们注意呢？今天咱们聊有关咳嗽的问题。大家好，我是兔八。哎我天哪！我怎么也跟着咳嗽了呢？欢迎来面10万的支持。一般情况下，咳嗽都是感冒过程中最后消退的阶段，可能头2天咱烧退了，鼻涕不流了，身子也健全了，但咳嗽还常伴无声的。因为我们对抗感冒的过程，不就是一个免疫对抗细菌啊、病毒啊打架的过程吗？那打完架了，是不是得有人清理战场啊？哎，咳嗽作为一种清除呼吸道内异物的反射性防御动作，就成为了感冒阶段的最后标志。但最后标志也得有个头啊。那你像这种身体素质比较比较好的呀，也就咳个3天5天啊。那你像基德那种从来不健身的、骨瘦嶙峋的，跟个骷髅兵似的，那我估计他得咳个2至3周啊。但如果咱们咳嗽了3周以上，就要注意了。1. 变异的咳嗽。那如果咱们就是长期的咳嗽，也没有痰，也没有什么头脑热的呀，且在夜间或凌晨时候加剧，或赶上天冷了呀，运动后一顿干咳，那很有可能是咳嗽变异性哮喘。那这种咳嗽，你是用止咳化痰药啊，还是抗生素啊，是没有任何疗效的。因为它的本质是哮喘，哮喘说白了就是你嗓子眼太小啊，或者太敏感了，导致这个气道持续性的发炎。那你气道都发炎了，呼吸可不就困难了吗？你可不就得笑着喘了？那这时候有人说了，哎呀，那这不就是过敏吗？对，但也没完全对呀。以下是付费内容，需要大家投2个币收看。投了吗？好嘞。过敏它不是一种病，过敏是一种异常反应。我们可以说是过敏性哮喘、过敏性鼻炎、过敏性湿疹、过敏性痔疮。没有啊，这玩意儿一般不过敏，不过敏吧？那哮喘也有非过敏性的，比如情绪波动、生气给气哮喘，给气死了，电视里都见过吧？那还有那个精神压力大的，给吓哮喘了，吓死了，也看过吧？这些都是神经失调导致的哮喘。所以下次别碰见什么人都说，哎呀，你过敏了，露怯了，你得说你这是过敏性的痔疮吧？学到了吧？投币。那这个咳嗽变异性哮喘，它虽然是哮喘，但它不喘，因为它还达不到一有刺激物气道就收缩，就呼吸困难。它是一有刺激物就通过咳嗽给排出去，要不它怎么能叫变异呢？那这时候有人说了，哎呀，那这个咳嗽多一点不是好事吗？你有脏东西排出去好事，你碰见个冷空气就咳，碰见个小灰尘也咳，那不就耽误你的工作和休息了吗？而且咳嗽变异哮喘如果不及时治疗，它会发展成真哮喘，因为气道炎症没有控制，会进一步导致气道受损，气道平滑肌也会开始增生，嗓子眼越来越小，喘气儿不就消了吗？那具体治疗，首先得去医院做一个通气功能检测和支气管激发试验，目的就是测测你这个气道是不是阻塞呀，你这个阻塞是不是跟一些刺激物有关呢？哎，那大家可以着重看一下 FEV1 与 FVC 的比值，如果比值较低，那哮喘的几率就很大了。这个时候就需要进一步的临床判断。那如果咱们不幸确诊了，临床上会用一些吸入性的糖皮质激素以及支气管梳状剂进行治疗，具体用多长时间就得根据你的严重程度判断了。这里我就不再赘述了啊。不过我要强调一点，治好后停药后，也不是说这个病就不再复发了。咱们就可以把它理解为是我以前讲过的痛风啊。你要是还天天胡吃海塞的呀，这个病就得跟你一辈子。你要是开始注意饮食营养搭配啊，适当体育锻炼呐，那它复发的几率就很小了，就治好了。但我再强调一点，儿童时期的哮喘一定要早发现早治疗，因为小时候治好了，长大就会有很大的几率痊愈。那这点家里有小宝宝的兔宝们一定要记住，听懂了吗？哎呀，今天的兔妈好暖呐，可以3连了。2，一步错步步错的咳嗽。那如果咱们的咳嗽已经成为每年固定保留节目了，都成年会节目了呀，且每次发病持续在3个月或以上，并且伴有大量的痰液，甚至还有点小喘息的表现呢，那很可能就是慢性支气管炎，俗称老慢支啊。那这种情况的宝宝应该不多见吧？别着急，我其实重点是要讲它的前期、前身啊，急性气管支气管炎。听着啊。起病比较急，全身症状比较轻，可伴发热，最初是干咳无痰，但随着咳得越来越重，痰开始多了，
甚至痰里面还能带点血丝儿啊。那现在大家就熟悉多了吧？一般情况下，咳嗽咳痰个2至3周就好差不多了，但超过3周以上还不好的宝宝就要提高警惕，因为它很有可能发展成咱们刚才说的老慢支。急性支气管炎，顾名思义，就是咱们这个支气管啊，因为某些病毒啊、细菌等感染了导致的炎症。那我身边一位朋友，他就去做了这个呼吸道病菌检测，检出了肺炎链球菌呐。那刚才咱们说炎症就是打仗，那这场仗打的时间长了，从闪电战直接变成持久战了，那这个战场的损耗是不是就大了呀？可大并不可怕。可怕的是，我们的身体会细胞再生，这个气道损害了，过2天它就会自己补回来。你损的越害，我补的越回来。气道壁厚度增加，平滑肌增生，气道越来越窄，越来越僵硬，越来越容易感染，炎症就发展成了老慢支了，懂了吧？这又插一嘴啊，平时咱们还往哪儿能见到细胞再生？玻璃盖卡秃了皮了，留下那个疤。医美做那个射频微针呐、光子嫩肤啊，就是靠这个自我修复机制啊。那就医美我也懂。反正是这个头皮要是过5W 啊，咱们先出乳，然后紧接着就医美。哎呦我现在我是苦苦填坑，我老有责任心了。那关于急性支气管炎的治疗，就是用点镇咳药啊、祛痰药啊来对症治疗；细菌类的感染就用点抗生素来早点清除。具体就需要在临床指导下使用了。但重点就是咳嗽时间千万不能长了，千万不能挺啊，要早点好，避免慢性病的隐患。因为再往后就属于慢性阻塞性肺炎了，就 COPD 慢阻肺了呀，那致死率就蹭蹭往上去了。那这里再给大家列一个其他有关长期咳嗽的危险情况表格，记得点赞收藏一下，回去慢慢看。好，那今天的咳嗽隐患小科普就到这里了，不知道是否有所收获呀？那最近咳嗽的人确实越来越多了，可能是天气乍暖还寒，还未到捡衣服的时候。那希望这期视频能够提高大家的预防意识，给你的春日带来一丝温暖。哎呦我天哪，今天我是暖男属性大爆发呀！哎，那你说咱都讲完咳嗽了，那这个鼻炎呢，又到时候了吧？咱们是也得更新一下子呀。如果点赞15万的话，那十分感谢大家支持。有些视频跟大伙带波非常谢谢，就按照关注，提高学习效率。Peace， 暖卡。你像记得那种从来不健身的、骨瘦嶙峋的，跟个骷髅别人似的。